小杏，按说呢，咱爷儿俩交情也不浅了，你这不是明摆着吗？你是在怪萨萨呀？没有，没怪萨萨，也不怪任何人，怪我自己。我想就先回去了。嗯。哎，大象，你还没走呢？ 啊，还没呢，不是，我走之前我怎么也得跟高兴道个别是吧？他要回老家，他妈病了。妈病了，严不严重？我跟你一起回去吧。不用，回去了就不回来了。我们离婚吧。 瞎说什么呢，高庆？什么叫离婚？你把我孩子做掉了，我的儿子没了，你是杀人犯，你知不知道？萨萨，你怀疑？我没有啊！你咋还说没有呢？你不想跟我生孩子，直说呀！别骗我，一边说你要孩子，一边吃避孕药。我都看见了，跟你去医院全都看见了。这真的？ 避孕药我是吃了，但是我真的没有啊！听见了吗？这老婆咋样？那萨萨，你听我说啊，你赶紧道个歉啊！你这事做的是有毛病，你怎么能那么多呢？你，你挺高兴。避孕药我是吃了，我现在就是不想怀孕，我这阶段就是不想要孩子，怎么了？你怎么敢打萨萨？ 咱俩离婚，我恨你，离，马上离。张国庆，你小子他妈混蛋！萨萨，萨萨，萨萨。 萨萨，萨萨，你等会儿。你，我估计他呀，是有点儿。什么都别说了，这婚必须得离。你还真要离呀你？不然怎么办呢？已经都这样了，他居然敢打我。他打你肯定是他的不对，是吧？可是你也不该吃那个药啊。我估计他是一时糊涂。他不是一时糊涂，他恨我。 恨我！你咋还狡辩呢？你不想和我生孩子，你直说，你还骗我！一边说要孩子，一边吃避孕药，我都看见了，我去医院全都看见了。行了。 这下你解放了，可以去找个人踏踏实实生孩子了。家里，你先别说，什么时候说我自己知道。对不起。又是对不起。这句话我已经听腻了。你不是对不起我，你是对不起你自己。 我也恨你。觉得累了，心又碎了，雪花片片落在屋檐，炉火暖了，眼睛湿了，镜中的我依然对你思念。觉得累了，心又碎了，雪花片片落在屋檐。
哎呦，奶奶！哎呀，我是给你妈妈的，让她买点好东西补补身子，感情好起来，还得给你们看孩子呢。拿着，你什么时候走啊？哦，我买了明天的车票。那萨萨跟你一起走。 就我回去，萨萨就先不用回去了。你是不是有什么话要跟奶奶说呀？奶奶，我觉得萨萨应该去陪着他姥爷。你也这么想的？奶奶，你也觉得萨萨该去认亲是不是？ 对呀，你看，老郑那么仁义，我不能不依呀。他一个人回到美国，孤苦伶仃的，身边没有一个亲人，而且生死不明，你说他该多么难受啊！可是我怎么跟萨萨说呢？星桥和慧兰。 又会不会同意呢？我去说，你去说。哎呦，高兴，你的心真干净，干净的都能照人。你去说比我说好，你是他的丈夫，你都能放他走，别人还有什么话可以说呢？ 奶奶就拜托你了。好。